所以画出来 ABCD。那对角线呢，就是在讲这两条线，橘色这两条线。那他说对角线平方和，那就是将对角线平方再相加，这叫平方和，会等于4个边的平方和。那4个边的平方和就是 AB 平加上 BC 平加上 C2 平加上 A2 平，这样写起来太多。那因为我们发现平行四边形的对边是等长，所以这个平跟这个平是一样，所以我们干脆就用一个 AB 平来代替，用一个什么 A2 平来代替 BC 平 ，OK， 直接2倍。好，平行四边形定理就要讲这句话。好，那这句话怎么证呢？这是一个现象。那它证明方式呢？其实我们就是把它证完之后，我们就要会用它，因为我们这一个题目，它这个系统它不是拿来考这个的，它是拿来给你用的，而且会很常用。因为平行四边形算是你在几何图形里面算是一个很特殊的东西。尤其我们到时候在学重心的时候会用到。那重心为什么会用到？就要看你国中的时候怎么去证明重心2:1的特性。如果你忘记2:1怎么证的，那你可能到时候会有一些题目你可能会卡住，所以学制里面有一题在问重心，结果很多同学都想不出来，因为你没有证明，你不会证明2:1的特性。OK， 好，那这个地方我们来开始证明。那它证明不难，我们只是把它单纯的利用了一个特性，就是我们在11题的时候我们讲过，在三角形里面呢，我们要么就看到同角。同角就是用到同一个角，或者是相同大小的角。那第二种呢叫做什么？互补的角，或者是互补的角都 OK。因为互补的角呢，它在三角函数里面呢，它其实有一个对等关系。比如说sin西塔跟sin180西塔这两个角互补，在 sin 值是怎样相等？可是，在cos值也会差一个什么负号？好，那我们的这个证明就开始哦。那什么证呢？这是一个左式，这是一个右式，它希望我们证明左式等右式。所以这个题目我们的证法不从图形下手，而是从这个题目它要有证的这个性质下手。所以我们先从左式到底怎么样，最后会变成右式。所以我们有点像前面那个三角的等式的证法一样，从左式出发，证到最后等于右式，这样就好。所以我们写法很简单，你的左式是 AC 平跟 BC 平这两个平，那我就特别分开讨论，一个叫做 AC 平，一个叫做 BC 平。那我们分别去看这两个平，它们在什么样的表现方式里面可以把它呈现出来。所以我们看到有一个边长平方的，要么就想到 B4，可是他又没有看到直角三角形，所以这个时候就想到我们刚学到的什么余弦嘛。所以 B 出平 ，AC 平在哪里 ？AC 平在这里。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三角形。好，这个三角形。好，那因为我也怕我们等一下在这里的时候写太多代号，有什么 AB 啊、AC 啊、AG 啊，太多字，所以我们把平行四边形的4个边呢，我们给它取，反正这两个边等长，叫做 SS， 上下两个边等长就留叫 YY。好，那这个时候呢，我们把这个角度呢，我们定为西塔。所以在我们这个红色三角形里面呢，你要求的 AC 平方呢，其实我们就可以用余弦定理写出来 ，S 平加 Y 平减掉2SY cos西塔，就可以把它表现出来。好，那 B 出平呢？ B 柱呢在这里，那 B 柱呢？那在这里的时候，那 B 柱要平方，那我需要找一个三角形才能让它进行余弦。所以这个时候找的时候，我们可以找这个绿色这个。如果你因为我图形重叠的太严重，你自己把它拉出去，在旁边再画一次。那画出来的时候，你会发现，老师，那我是不是在假设这个角？结果你会发现，这个角其实跟你刚才在假设这个角刚好产生什么补角关系。所以这个补角关系，我们说我们在11题的时候，为什么需要你去观察出来，就这个原因。OK 好，那这个时候呢，那你这个 B 柱的平方在绿色三角里面就可以使用余弦定理继续写出 S 平加 Y 平减掉2SY乘上 cos 180度减西塔。好，到这里。好，那这个时候呢，我们事情也大概已经处理到一半了。你刚才找到这个题目的关键点，就是在那两个角互补。这个题目的解题关键就在那两个角是互补的互补角。那补角呢，在cos值里面会产生相等还是变号？我们对自己要进行换算嘛。cos 180减西塔，180是 f 轴上角，所以cos还是cos。可是180减在第几象限？第2。在第2象限对cos来讲是什么？负的，所以我们可以
知道这个地方我可以把它改写成负口塞西塔，怎么？对啊，负口塞西塔，所以这个负号我把它提到前面去，它就变成正，变成口塞西塔。好，到这边可以，对吧？如果它打断，就把它拿走，这样可以切一块，你就把你的钱拿走，放在桌子上，不要就抽你的。OK， 所以这个地方我们就得到好，那这个时候你在整个来观察的时候，你就会知道说，老师你要的左式就是这两个相加，所以你把这两个相加出现。好，那这个时候右式呢，我还没有出现，但是我今天就真的把你这两个式子相加，因为你左边加左边要等于右边加右边，而右边加右边的时候有 S 比加 S 比，有 Y 比加 Y 比，那 S 呢其实就是这两个边，那我用 AB 来代替。那 Y 呢有两个，我用上面这个来代替，几倍 ？SS 两个 ，Y 比两个，所以各两个。那可是后面呢，这一块跟这一块呢，我本来要相加，但是结果我发现它叫做减20Y 口塞西塔，这个经过预换算之后变成加20Y 口塞西塔，所以在相加的时候会怎么样？抵消掉。好，所以这个抵消就没了，所以证明结束，因为这就是优势。它没有比右式再多东西啊，因为抵消了嘛，所以我们就证明完毕了。OK 好，这个叫做中线定理，对吧？平行四边形定理，对吗？下一个呢是中线定理。那中线定理在讲的是什么？在讲说在三角形 ABC 里面，如果 BC 的中点叫做 M， 那把它连起来，这条线叫做中线。那这条中线会产生什么特性？它会产生左右两边的平方和，会等于2倍的中线长平方，再加上这个做中点的线到底半长的平方2倍，是这样的结果。我把文字写成方程式就长这样，把图形就长这样。OK， 这样可以吗？那这个题目，这个的证法呢，跟刚才那个很像。你只要去找到说把我的左式凹怎么证明到右式嘛，所以我们也可以把它独立的证出来。所以这个证法我们快速的提一下就好。所以我们的证法证明方式就从左式等于这个嘛，那我就写出 ACP， 特别要在哪两个三角形里面呈现。所以这个呈现呢，我们就快速写一下，还可以再来怎么呈现 ？AB 的话在这里。对，那我们干脆就用这个三角形。好，那在这里，因为我不想要等一下写太多的那个什么间断的代号，所以我们现在也给它取一些名词，比如说这个长度叫做 S， 这个长度叫 S， 因为它是轴线长。OK， 那 AM 呢，我们就把它留着，反正它会排好。好，那因为 AB 平方呢，它就可以用什么？在这里呢，假设这里是 C 的，那你就可以写出什么 ？AM 平方。加上 S 平方减掉2倍的 AM 乘上 S 乘上口塞西塔。那 AC 呢，我们就用这个三角形来看，但这个时候又用到五角关系180度解析的，因为它这样物质嘛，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写出来 AC 的平方这段的平方就会等于 AM 的平方，加上一样叫做 S 平方。减掉2倍，好，可是这个 SSCM， 它这里是 SSDM， 但是它们一样长，所以我们现在用这个代号来代替。它减掉2倍的 AM 乘上 S， 这是它整个角度叫做 cos 180°，所以你会
发现这个阵法一模一样，因为它接下来要接用的是什么？接用的是cos 180减770就是这个负cos 700，所以变号不加。所以最后呢，进行一件事情，把左式两个相加，因为你要的左式就是这两个相加嘛，再把相加之后，这时候就会等于右式，好，右式有2个 AM， 结果 S 比加 S 比呢，你可以叫做 BM， 也可以叫 CM 好了，反正我现在要测的是 BM， 那我们就用 BM 来代替，所以 BM 比加上 BM 比，所以有2个 BM， 那2被提出去了。到后面这里呢，一减一加又被怎样消掉了 ？OK， 答案就这个问题。好，那这个问题。好，所以一个平行四边形定理，一个是中线定理，这样结束。好，那记那么多定理啊，你会想说，老师，那我们再继续推，会不会有很多定理？答案是会啊，会有很多啊。你跟我说终点，那我就画一个中线，那中线之后使用什么？这个特性去写出来嘛。哦，只用五角的特性去证明出来。那有的同学就会发现，老师中线其实跟平行四边形好像有点关联性的。什么关联性？你看一下我画的这个，其实啊，跟我画的那个平行四边形的图，其实有一点点雷同。怎么雷同？我只要把这个地方再画一下，再画一下，再连过来一点，那不就平行四边形？为什么会这样？因为平行四边形对角线会怎样互相平分，所以这个地方本来就会被这条对角线平分。所以其实中线定理它也早就藏在平行四边形定理里面。它只是呢，我们在证的时候我们另外证。如果我要从平行四边形定理过来，可不可以？当然也可以了。怎么过来？那过来的方式呢？我们在这里直接来写，我们从这边来写。好，怎么过来？我们再把这里的焦点呢，就视为 M。因为你已经认同这个公式了嘛。那认同这个公式的时候，你只要把本来叫做 AC 的长度呢，改成 AM 来表示就好。那 AC 是几个 AM？ 2个 AM， 所以2个 AM。你说平方，再加上 B 珠，好，那 B 珠本来这么长，但是因为你要伸缩出这个中点，所以 EF 2倍。那他说等于2倍这个东西，好像就照抄就好。对吧？结果这一下来之后呢，我们可以想象得出来，这个2呢会被平方变成4，这个2会被平方变成4，所以会变成4倍的 AM 比加上4倍的 PM 比。那这里有一个2，我可不可以除过去？可以。那我除过去之后就变成2倍的 AM 平方加上 PM 平方。等于这里的2被除掉，所以剩下 AD 加上 AD。那这个就是中线定理。你说老师，这个跟你这里写的代号不一样，当然了，因为图形不一样，所以这个结果呢，我们可以这样子看，我把它擦掉，这样看就好。这里是中线定理，2个夹边，这个三角形 AB 珠的2个夹边，好 ，AD 平加 AD 平，会等于2倍中线长的平方 AM 加上第三边一半长的平方 PM， 不错。所以我们中线定理其实在平行四边形定理里面，这样的问题 ，OK， 我们就证明完毕哦 ，OK。好，那证明归证明啊。我们要的是这个结论，你到时候考试的时候可能会很常用到，但是呢，我们这个证明的流程呢，有一个技巧，请你一定要记住，那就是什么技巧？互补的cos只会相差一个符号，就是它这个证明的精髓。所以我们在很多的题目里面练习的时候，你找不到一样的角没关系，你找到互补的角也不错。OK， 好，那再更难一点的话，找到互补的角也好像也可以进行换算。所以呢，他就是希望找到一些特殊的图形啊，找出它边长之间的关系。所以呢，我这边给你一个题目啊，回去自己想看看。如果有一个三角形 ABC， 你可以给我中线，那我给你一个不像中线的线，我叫做3分线啊。我随便例子，3分线投来。
3等份的线，叫做3分点，3个等分点，2个等分点把它3等份，如果它等长，连接起来，好，这里我们分别叫做第一个一。好，那因为这个地方的话，我们会这3个等长的长度呢，我们就干脆给它定一个长度叫做3。好，那这个时候呢，2个夹边呢，我们就给它名字叫做 S Y。这个呢 T 跟 Q。你按照我这个情况来看的话，请问一下 S Y 跟 T 跟 Q 这些线段你这个下面的3个等分点的长度都叫做3的话，请问一下它们可以写出一个什么样的关系式？它们可以列出一个什么关系式？你就可以去列看 S Y T Q 关系。是什么 ？OK， 好，那像这种问题问到的时候，你就想，因为你看到之后你就想，哇，老师天哪，那这样我下次再出一个什么4等份的5等份的，我他们没完没了。所以遇到这种题目，他当然在想什么？为什么没有讲这个东西？为什么？因为我讲这个东西，我讲的什么中线定理。那有的时候呢，你很多东西要扩展，你就是先选到一个最小的单位，之后你自己就可以再去做出最大的单位。就好像你的那个什么算几不等式你们是不是只学过这个算几不等式？但是 S Y 要乘除嘛，对不对？但从这个东西，你可不可以继续往上再推广？推广成什么？老师，你2个相加除以2，那我可不可以变成3个相加除以3？大于等于3个相乘开3次方程。再推成4个相加除以4，大于等于什么？4个相乘开4次方程，你可不可以？可以啊。可是就是你要先站在这个基础之下，再往上推。所以像我现在在讲的这个东西如果你在大陆，可能它就变成一个大家都要背下来的结果。可是我们在这边我们没有要那么细，但是也不代表你就不用会它，不需要会它，因为你只要会推就好了。所以这个怎么推，请用这个技巧去想。我现在给你提示这个提示就是，请问在这里你看到几个中线定理？至少看到几组？2组。第一组叫做 A B E， 这里有中线，对不对？那第2组在哪里 ？A 组 C， 这里有中线。所以它是2组中线定理，你把它结合起来，你就可以找到它的一个特性所以它没有什么太难的技巧，只是说你看到它，你想说这是新的东西，没有，它不是新的，它是一个你学过的东西再把它应用把它变化出来的。OK， 这样子我这里交给你了。好。接下来我们要讲1至3最后一个公式叫做海龙公式。那1至3，我们最后的 ending 还在这3个公式：平行四边形定理、跟中线定理、跟海龙公式这3个东西里面的正，它只是为了要帮你把正弦余弦的特性然后发扬光大一下，让你去运用它一下。所以你会发现，老师那个平行四边形定理、中线定理，就是把余弦定理背熟就好。那海龙公式要干嘛？海龙公式就在看你有没有把正弦定理跟余弦定理2个人完整的融合在一起。OK， 好，所以他就写了一个计算面积的公式让你看看有没有办法把你所学的正弦、余弦都用进去，让它创造出一个新的公式。OK， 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海龙定理。那海龙定理我看一下它这边有写，我们看一下61页。他说我们的三角形面积的求法有很多种，那其中有一种我们推导出来的用余弦定理推导出来的面积公式叫做海龙公式。那它这个公式它是利用三角形的3个边长给我之后，我就可以开始算面积了。而且我不需要角度。那为什么不需要角度？其实如果你有国中大概2年级那个全等的特性的那个证明的那个基础的话，你就会知道，当我固定三角形3个边长之后，这个三角形就怎么样？就固定了，不会有第2种图形，那个叫做 SSS 全等嘛，对不对？既然3个边长都能固定一个图形的话，那3个边长就能决定一个唯一的面积了。OK， 好，所以我们的证明我们看一下范例14，我们的证明就是从这里开始。那我们去想一下如果今天是你自己看到的话，
5、6、7。好，它就是给我3边长，啊，问你面积。好，那我们今天就来举一个实例，好，我看到5、6、7，啊，我叫你算面积，学校你会不会算？好，再来第二个问题，请问这个问题你什么时候就会算？有没有想过？你什么时候会算？真的，5、6、7，会不会算？会，有没有算过5、6、7？几年级就会算？国中的时候会不会算？会，那怎么算？化学直线。对啊，国中唯一算面积的技巧只有一个啊，叫做比乘以高嘛，所以你一定要做高。可是你又不知道高，对不对？所以你就会做什么方法？所以这就是往起点。之后呢，高先暂时不要动，它把它当成桥梁去写出什么？因为它会等于5减 s， 但是它也会等于什么？6去减掉括号7减 s。所以呢，我们先解决白色方程式，把 n 找出来之后再带进去，把 h 找出来。那有了高之后，你就可以算面积嘛。所以我们今天可以得到一件事情，就是海螺公式这个公式没有学会不会死？不会死，为什么？面积还是算得出来。你给我3边长，我用以前的方法也算得出来。反正你现在教我这个海螺公式可能我们在有一些特殊的情况之下，我还不好算。可是我以前的方法还是能继续算。OK， 我们等一下来看一下海螺怎么。有什么比较麻烦的地方？好，既然它这个公式，我们就推看。好，那我们把时间演化成现在目前高中好。国中你就会用第4定理去算它，可是高中呢，你会用什么方法算它？如果用你学的正弦跟余弦来算的话，我会怎么算？我会算面积公式，在正弦里面好像有教过一个东西，叫做1/2ab sin西塔，所以我们还想要知道这个西塔就好。对。我只要用2/ab sin西塔就好，所以这个面积我就算好了，叫做5/6乘 sin 西塔。好，可惜今天的题目线索有没有给你西塔的大小？没有，所以这个地方就变成我们的问号。而这个问号呢，我们可以借由谁来帮我解决？余弦定理。因为你不知道 sin 西塔，但是你可以用3边长推出 cos 西塔，因为 cos 西塔等于什么？5加6减掉7。除以2乘5乘6，所以拿出来60×25加36等于61减掉40减52，好，那老师你推出口赛有什么好？当你知道口赛，那你的赛大概你应该能力应该够了，应该也知道它是多少，所以可以用什么赛0加口赛0等于1，或者是导推用三角形画图方式去把赛导出来，这样的。所以就可以推出来，sin其实就是多少？24面积我就算出来。好，所以呢，我们基本上现在你看海螺还没开始学我们的面积就从国中就可以解决了。再来第2个正弦余弦，我们就可以解决了。那还要再多学一个公式。所以我要跟你讲的东西是，这个公式对你解面积帮助不大，只是那个解题的过程我那个证明那个公式的过程我们来看一下。好，为什么要看一下那个过程呢？因为它跟我们在后面在学向量算面积的过程很像，所以我们要先熟悉一下那个过程。所以我现在已经利用2个方法解决掉给我3边长问我面积的题目，我已经用2种方法解决，所以甚至我要海螺我不会也没关系。所以我现在要会海螺什么？我要会海螺它的证明流程，这样就好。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怎么证明海螺公式的流程。那流程跟这个很像，三角形 ABC， 你要问我它的面积，我怎么想？我想不出新的公式，最后我会只能底乘以高除以2。可是我又不能舍弃现在提供的3个边长，还有角度，所以最后我还是先从三角函数的面积公式开始出发，叫做BC sin OK， 老师那跟我的题目不是很像。那因为今天它提供的只有边长，所以 sin n 你也不知道，所以这个时候你可能要借用余弦。那这个时候你就要把 sin 这个东西先把它改写成 BC 乘上根号1减 cos 平方 n， 先改写完。好，一直到这边，我要跟你讲，这个
到这边为止哦，你下次还会有机会再看到E4，我们从这里推到这里的过程，在向量版的时候，因为这个就是向量球面积它的公式的开始的起步，所以这个起步呢，原来三角形面积公式基本上已经变不出什么新把戏了，它的开始都是一样，只是最后呢，大家呈现的方式也开始有一点不一样而已，所以开始都已经差不多了啦。你要写出一个三角形面积哦，基本上它的开始不是底乘以高除以2，就是1/2这个东西。那要变出其他的东西，那基本上就是从这里再继续往后，看你要怎么变。好 ，OK， 好，所以呢，我们接下来的动作呢，就开始做一个比较冒险的动作，把东西放在外面不喜欢，所以全部都丢进去。那丢进去之后呢，这里呢，这个2/BC 丢进去就会变成2/BC 整个平方嘛，乘以1。2/BC 整个平方乘以 cos 平方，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干脆把它写成什么？2/BC cos A 平方。好，到这边为止。好，所以我现在只是把它丢进去而已。好，那基本上步骤已经差不多了。那接下来，这就是海龙公式。那你就说，老师，这哪叫海龙？对吧？海龙会开始的。那接下来，如果你不喜欢，那就是因为你不喜欢看它呈现的方式嘛，对不对？我们很多的公式最后为什么要继续往下算，就是因为你不喜欢它卡在中间，它看起来不够精简嘛。你没有看过，你不会喜欢这个公式看起来很丑，可是以后的公式会越来越丑。所以我们现在只是用你们喜欢的情况，去继续往下算，因为你不喜欢它长这样，所以你要继续往下算。那唯一能再往下算的思考方式，就是看到平方减平方就会想要做什么乘法公式。所以得到相加，加上它，乘以相减。好，到这边，可以吗？好，公式快要结束了。好，那到这边之后呢，我们还是觉得老师那更丑了，更长了。刚才短短的，现在变长长的，那这样怎么办？好，再第二个，老师我线手只给你3边长，那你现在出来还有角 A， 那这怎么回事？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要置死地而后生嘛，对吧？我希望它越简单，但是我们可能要先把它越复杂，这样对不对？好，那其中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这个角啊，我要把它取消掉，所以我要把 cos A 换成一个新的公式。让它不要有角度，而只有长度来呈现它，那就是我们的余弦定理。所以 cos A 这样我们可以使用什么来比？2BC 分之 B 比加 C 比减掉 A。2BC 分之 B 比加 C 比减掉 A。OK， 代换掉而已。那代换掉之后呢，你就会经过整理之后，你就会得到这个式。什么等式呢 ？BC 跟 BC 会约掉，1/2跟1/2会乘起来，变成4，对不对？约掉嘛。那1/2跟2来乘起来是4，那上面跑出 B 比加 C 比，减掉 A。后面这里呢 ，BC 跟 BC 会约掉，2跟2乘起来会跑出4，上面会跑出什么？负的 B 比加 C 比。减 A 比，所以负号丢出去会变成 A 比，减掉 B 比，减掉 C 比。好，那你看我写过来之后，其实我都一直落掉谁没有写？好，那这个东西呢？请问一下，2/BC 想要放到这个分母为4的东西身上，你就是要给它分母乘以2，对不对？因为它现在是2/BC，所以丢上去就是加 2BC， 丢上去就是加 2BC。好，就这样而已。所以我说，我们现在会把它写的，先把角度呢全部都用长度来代替完之后，写出来这个东西，好，变成到这里，啊，看起来还是很复杂。所以这个时候就是要看你的观察力，继续往下观察。好，所以这个时候观察的地方重点就是，你看到 B 比加 C 比，要看到加 2BC， 脑袋心里想的应该就会是 B 加 C 的平方。所以这个时候呢，我换个颜色，换白色。让自己冷却一下，这个4继续写。
个 A 平呢是减 A 平的，我出去 ，B 平加 C 平减 A 平，这里呢就会得到 B 加 C 的平方，减 A 平。那这里呢，我们在观察的时候，我们观察老师它是减 B 平减 C 平加2BC。那如果我把负号这3个东西的负号提出来，就变成减掉括号，减掉括号 B 平加 C 平，因为它被负号被提出来，可是加的负号被提出来就变成减 2BC，所以这个时候它看起来就像是 B 减 C 的平方，所以这里留下 A 平减 B 减 C 的平方。好，就到这里。然后接下来剩下最后一个动作，这动作就是再看一次平方减平方，所以这个时候你就会想要去把相加乘以相减，所以相加 B 加 C 加 A， 好，按照顺序写 ，A 加 B 加 C，B 加 C 减 A，A 平减掉，加上 B 加 C， 所以 A 加 B 加 C，A 加 B 减 C， 再 A 减掉它，就 A 减 B 加 C。A 减 B 加 C， 我们就写 A 加 C 减 B。好，老师，这中间都是乘啊。老师，你的分母4那就是16啊。可是这16我不想要写一个16，我想要分开写，写出4个2，这也是16。好，那我们就最后的结论就是这个，这就是海龙公式。海龙公式他说，我们经过整理完之后，我们的海龙公式就是长成这样。可是长成这样呢，大家看起来之后还是觉得它不好看。那不好看原因是因为你没有看出它中间的关联性，所以为了衬托出它中间的关联性呢，我们就设了一个代号，叫做 A 加 B 加 C 除以2，我们叫它叫做 S。那 S 呢，这个很容易被误解的，被误解成什么？周长，对啊，因为我们从以前那个周长尺码，对不对？S 啊，但是呢，问题我现在把它周长除以2。所以现在写的这个 S 呢，我们把它定义成小 s， 就是把周长除以2，它只是个代号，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要取 s 啊。如果是我取的话，我就取 k 就好了，可是没办法，现在大家都背 s 了，那就写 s， 但是它是周长的1半，这个时候我把它带进去，这里就是 s。老师，那这个嘞，这个我告诉你，它叫做什么？叫做 s 减 a。这个嘞，这个叫做 s 减 1。这个呢，这个叫做 S 减 C。好，那到这边的时候，橘色这个呢，就是我们习惯背的海龙公式。为什么？因为它背起来就好像很简单。老师，它的面积就是等于根号 S 乘上 A 减 S 让 A 减 B S 减 C。好，这个问题。好，那因为你有证过一次之后呢，你就不会再问一个很奇怪的问题。那个问题就是，老师海龙公式完之后要不要除以2？为什么大家会问除以2这个动作？因为球三角形面积，你从国小到国中踢的铁板踢多少次啊？我忘记除以2了，对不对？常常会出现这种问题忘记个几次后来你就记得了嘛，对不对？所以变成制约，制约什么？面积一定要除以2，面积要除以2，三角形的话，可是这个东西有没有除以2？找有啊，一开始就除以2了。只是到最后呢，你把所有东西都丢到分号里面去嘛，所以你要记住了嘛，你曾经除以2，可是你把所有的东西都丢到分号里面去，所以当你真的用海龙去算面积的话，记住不用再除以2，再除的话就完蛋。OK， 这样可以吗？好，那这个结论呢就还蛮好记的，就长这样。好，那最后问题。好，那我要严格的去讲一件事情，就是这个证明的流程啊，重要性呢，我告诉你，直到哪里？直到这里。后面那边纯粹都是表演用的，表演什么？表演因式分解。你不觉得吗？我那边哪有技巧可言啊？我那边只是因式分解给你看的，所以那边从这边到这边呢，很多人说，老师你怎么想到？没有，我只是在跳表演因式分解而已啊。因为我知道我的目标是什么，我的目标要把它拆成好几个东西相乘。那把一个方程去拆成好几个东西相乘，不就在因式分解？所以我只是知道我的目标，所以我一直分解而已。所以这里没有什么技术可言，它只是把乘法公式背很熟而已，一直不断的在那边分解而已。所以这里没什么了不起，所以你不要以为这边很厉害。所以我现在偷偷讲一下，如果今天不小心老师考你什么，考你那个海洋公式怎么整，我告诉你，得分80%、90%你写到这里我就给你80、90分数。老师我不会因式分解，那你知道结果把它抄上去就好。顶多扣你1分2分，我说因式分解不会扣你2分，分解那么快扣你2分，就一下而已啦。
哦，你懂意思吗？如果你说你不想被他扣到分，那我偷偷告诉你，如果是我改的话，你只要这边直接跳过来就好了，意思一下就好。你把口赛写出来，对不对？都写成编长，写一下，整理一下，意识到了就好。接下来的话直接结合考，那我就说，20分也谁不会，国中就会啦，对啊，会考就考过啦，现在不用考，就这样。如果你真的被这要求证明海龙公式，白色这一段就不要理它，你直接跳过去就好了。为什么？因为这一段只是因式分解，没什么。我们重点是为什么会得到它，是利用了因为我们学到了正弦定理、面积公式，证明正弦定理的时候的面积公式，再加上一点点余弦定理。我们两个的结合才是海龙公式的基础，不是那个因式分解。记住哦 ，OK， 这样没有？好，大概这样。好，所以呢，就可以练习一下面积啊。所以这一题当例子啊，老师，我刚才已经算出面积了，这个面积算一下，答案就出来了。答案就是3根号，24，24的话46，6根号，6。好，那我们如果用海龙来写的话，这相加多少？18，周长18，那 S 是多少？1半的周长。所以我们的面积呢，可以用海龙公式写的话是 S 乘上 S 减 A。好，减 A 的话就减5嘛，9减5，乘上9减6，乘上9减7。好，经过整理之后呢，得到多少？9乘4乘3乘2。对，出来了，不是3乘6就是6，6跟6，答案一模一样。OK， 这样无题。所以我们刚才5、6、7那个三角形呢，我们用了正弦加余弦算出来，我现在用海龙也算得出来。OK， 好，那我讲一下啊，我相信在国中以前，有些同学你可能会看过其他同学，或者是甚至你自己，我说算这种面积只要带这个公式就好。可是怎么证你根本没想过，你只会用，所以那个时候就演变出了一个题目，那个题目叫做沙龙，就是你叫海龙嘛，我就把你杀了，就把题目改成这样就好。你看一下，你帮我海龙一下，你光那个 S 就愁死了，对不对？就那5加根号6加根号7除以2，哇，天哪，这里面还要乘起来，你乘给我看，请问一下哪一个比较简单？就用这个就好啦。都是 A B 赛嘛，赛不好算就用口赛算了，口赛一定算得出来嘛。对不对？你告诉我口赛哪里让你不好算？我棒啊！你相对平方，跟到平方不是很高兴吗？对不对？所以你下次就把口赛算完，再推出赛，2/AB 赛嘛，这样结束。所以海龙不是万能的，海龙只是我们要告诉你说，它是一个正弦跟余弦结合起来的产物，就这样而已。好。